诺池，他来了。在东非肯尼亚马赛马拉，诺池联盟是最强大的联盟，其巅峰时期统治疆域达1100平方公里，打破了狮子这个族群一个又一个记录。它也是全球唯一一个以军团命名的联盟，冲破兽性，闪耀着军团的光辉。它也是史上最强大的父子联盟，父子同心，无与伦比。但他们并非天生强大，而是经过一次又一次的磨难，终至巅峰。诺池联盟在国外拥有很多受众，这导致很多人将它与坏男孩联盟相提并论。两个联盟的首领的经历都有些相似，联盟内的成员都拥有恐怖战力。不同于恩格拉拉里克，就是诺池由于在玛莎狮群抛弃了哥哥独自逃跑，将哥哥亮宗置于危险的境地并战死，这是诺池一生的污点和刻痕，但也是诺池从一个男孩成长为一个担负起责任的男人的开始。诺池出生于2000年，在狮群的照顾下茁壮成长。他与他的哥哥亮宗与大部分狮群一样，亚成年的雄狮会被赶出狮群流浪，而被赶出去的雄狮很多时候会找到联盟，这可能是兄弟，也可能是毫无血缘关系的。但并不是所有亚成年的雄狮都会被赶出狮群，这要根据狮群的情况和所在的地理位置决定。到了2003年，3岁的诺池和他的哥哥亮宗被赶出狮群，并到处流浪。两兄弟在流浪的过程中出现在了玛莎狮群周边。此时掌管玛莎狮群的是辛巴和他的兄弟，不过辛巴的兄弟在前几日捕杀野牛而死在了野牛脚下，留下了孤独的辛巴独自守卫狮群。这种情况给诺池两兄弟一个绝佳的机会。有一天，他们目露凶光，依靠草丛的遮掩，缓慢向辛巴靠近。此时的诺池还有些胆小，他紧张地跟着哥哥亮宗，随着亮宗一声令下，亮宗瞬间发动攻击。散步的辛巴见状就跑，丝毫没有一丝犹豫。一只成年巅峰雄狮被两只亚成年雄狮吓跑，这在狮群的历史上还是比较少。只能说，辛巴兄弟的死已经让辛巴放弃了守卫领地的欲望。毕竟，活着才有未来。随着辛巴的逃跑，玛莎狮群正式易主。到了2004年，随着亮宗和诺池步入成年，兄弟俩才彻底掌控了玛莎狮群。此时玛莎狮群进入前所未有的繁荣。此时玛莎狮群有4只成年雌狮，这让哥哥亮宗双眼发亮，执着于生育交配。诺池则对母狮没有任何兴趣，反而天天闲逛睡觉。到了2005年1月，玛莎狮群诞生了7只新的幼狮，但是2人月后，其中2只幼狮没能存活，而到了5月份，狮群又诞生了3只幼狮。玛莎狮群越发的庞大。为了守护幼崽和母狮的安全，亮宗带领着诺池开始更加频繁的巡逻和守卫领地。然而到了6月21日，帕罗代斯狮群的3只雄狮入侵玛莎狮群，以2对3，诺池竟然怂了，他抛下哥哥亮宗独自逃跑，让亮宗以1对3深陷苦难之中。尽管亮宗的战力非凡，以1敌3，仍然捉襟见肘，但依旧坚持到第2天天亮。他好几次都想站起来，继续在守卫狮群和幼狮，但最终战死。哥哥因为诺池的逃跑战死，给诺池带来的心中阴影。他返回玛莎狮群后，接管了玛莎狮群，成为了玛莎狮群新的统治者。狮群内的8只幼狮都是诺池哥哥亮宗的孩子，诺池变成了这些幼狮存活下去的关键。一只雄狮守卫拥有8只幼狮的狮群，是一份十分艰难的任务。特别是在马赛马拉这种狮子密度相对较高的地区，很少有雄狮能够成功。而对于诺池来说，还不到6岁的他仍然充满了很多机会，可以和其他雄狮组成新的联盟，重新入侵一人狮群，开始新的生活。说不定他还可以成为联盟中的老大，繁衍属于他自己的后代。但诺池没有这么做。尽管他不像他的哥哥亮宗那样勇敢自信，但在逆境中，他的生存天赋却渐渐地显露出来了。他开始懂得如何更好地守卫狮群。日子就这么相安无事地过了几个月。有一天，玛莎狮群遭遇了3只年轻的流浪雄狮，狮群的母狮群起而攻之，导致其中一个年轻雄狮当场死去，剩余2只见状仓皇逃跑，正巧被在外巡逻的诺池发现。他冷静地观望了一会，在准确地分析出了对方的实力后，他开始示威，宣示着他才是玛莎狮群的统治者，最终逼退了敌人。气势吓退入侵雄狮，对于诺池来说无疑重获信心。他获得信心后，也坚定诺池保卫玛莎狮群的信念。然而，接下来的日子里，诺池将遇到一个他辜负了一辈子的女人塔姆。跟很多男人一样，诺池遇到了较小、性感、年轻有力的雌性狮子后，再也迈不开腿。他们相互依偎，一见钟情。最终，诺池把持不住，他们就地交配。这一次交配时间长达6天。1年后，塔姆带着4只幼狮打算找诺池庇护，但却被玛莎狮群的几名雌性狮子拒绝。一个群体的雌狮都是以血缘为纽带的，他们无法接受非亲非故的雌狮加入自己的家族。此时的诺池十分懦弱，不负责任，低声咆哮。
为了养活幼崽，塔姆决定带着4个孩子生活在诺池领地边缘。一方面希冀诺池给予帮助，另一方面希望能加入玛莎狮群。有一天，塔姆被一头流浪的雄狮盯上了。流浪雄狮想占有塔姆，孤男寡女，刚好一对，但塔姆并不喜欢他。雄狮发现了塔姆的孩子，慢慢向他们走近，他准备杀死幼崽，让塔姆结束哺乳，早点进入发情状态。此时的诺池在远处巡逻，无法庇护塔姆。为了守护幼崽，塔姆主动出击，攻击强壮雄狮，以无与伦比的气势将这头流浪雄狮击退至几百米之外。那可是一头成年雄狮，比塔姆大了一大圈。勇敢的塔姆护子心切，竟然在气势上压倒对方，把雄狮打得落花流水，赶到几百米外开外。勇敢的塔姆不敢恋战，赶紧回家。不幸的是，一阵混乱之中，他的2个孩子不见，剩下的2头幼狮有一头还受了伤。塔姆带着他们寻得一处新住所，把2头幼狮安顿下来。塔姆很犹豫，他想去寻找丢失的幼狮，但可能一无收获，还会将幸存的2个娃置于险地。塔姆犹豫了很久，还是决定再回去寻找，结果很悲伤，什么也没有找到。第2天，受伤的那头幼狮死了，塔姆伤心极了，他不断地舔着幼狮的伤口，希望能帮助它愈合，可他明明知道幼狮已经死了。诺池也发现了幼狮的死亡，他肯定在想，昨天要是自己在就好了。诺池不能走近塔姆去安慰他，他俩只能远远相互望着。诺池再次发出咆哮，因为他也惧怕家里的几只母狮子会趁着他巡逻的时候伤害到塔姆。悲伤过后的塔姆又回到之前的家里寻找走丢的幼狮。他连续寻找了2天，终于找到了走丢的2头幼狮，也算是老天有眼了。塔姆带着3头幼狮在夕阳下缓慢行走，阳光下那是一位伟大而顽强的母亲。而后不久的一天，塔姆外出捕猎，一无收获，看来他今天又得饿肚子了。当塔姆收拾心情走回家，在家里和3头幼狮相处的短暂时光是塔姆最开心的时候。快到家时，他发现诺池的4个妻子堵在了家门口，好在没伤害小狮子。很显然，他们认定塔姆就是个勾引诺池的坏女人，准备大闹一场。塔姆迅速逃跑，诺池的妻子在后面狂追，塔姆不敢懈怠，一旦被逮住，可能会被活活打死。诺池依旧无动于衷，只能通过咆哮来宣泄自己的无能。幸运的是，他们没有逮住塔姆。当塔姆回到家里，找齐了再次走丢的幼狮，继续大草原上艰难的生活。故事塔姆是个伟大而坚强的母亲，她独自带着3只幼狮在草原上生活，没有狮群的庇护，她经常会受到攻击，没有伙伴的合作，也经常吃不饱肚子，但她依旧顽强地生存着。就这样，塔姆过了几个月，而玛莎狮群的母狮们也被塔姆的坚强和母爱感动，决定接纳塔姆。塔姆见状心头一松，孩子不用受苦了。然而，命运似乎总喜欢捉弄苦命人。2007年4月，在3只雄狮帕瓦罗蒂、克劳德和罗密欧的入侵下，曾经由诺池统帅的玛莎狮群开始分裂。诺池的3个侄子远走帕罗代斯平原，庞大的玛莎狮群开始一分为2。没有幼崽的雌狮依附了新的统治者，有幼崽和喜欢诺池的跟着诺池。在此期间，诺池也曾多次想要夺回狮群，但都以失败告终。到2007年10月，随着玛莎狮群分支对帕瓦罗蒂3兄弟的臣服，诺池再一次成为了流浪雄狮。但也是这一次的离开，让诺池顺理成章地建立了马赛马拉巅峰联盟——诺池联盟，也被人称为卡里军团。在流浪期间，诺池跟几个侄子遵循气味又聚集在了一起。作为父辈的诺池拥有绝对的话语权和实力。诺池凭借着丰富的经验和卓越的领导能力，锻炼自己侄儿的能力，并统帅整个联盟。终于在2008年4月，诺池的所有侄儿都成年后，诺池带着联盟再次踏足帕罗代斯平原，因为他要复仇。在帕罗代斯平原有一条大河，将草原一分为2。这条河流是角马迁徙的必经之地，也是狮群分地而统治的天然边界。当年杀死诺池哥哥亮宗的罪魁祸首就在这里。这个名为帕罗代斯的狮群，如今的统治者仅剩下1位。当年入侵玛莎狮群的3兄弟，如今一个因病去世，一个失踪了，唯独留下了名叫毒牙的雄狮。这个毒牙也是个猛男。有一天，河里的鳄鱼想要抢夺岸边的河马尸体，母狮见状，直接怒吼咆哮并驱赶，但没什么卵用，鳄鱼可不止速的。而站在后方的毒牙见到自己的老婆莱拉被欺负，气血上涌，直接冲到河岸边怒喝：“小鳄鱼，玩挺溜啊！我的老婆也敢欺负你！”鳄鱼见状，张开大嘴道：“欺负又咋地？不服来河里打一架！”毒牙见状冷笑，直接上前一步，逼王的气势在这一刻毫无保留地显现出来。河里的鳄鱼见状，连忙潜入水中，不敢冒头。
断了牙的首领，一生竟然喝退了100万巨鳄。不得不说，此时的毒牙非常有魅力。这一幕的护妻行动让毒牙的老婆莱拉深受感动，这也让后面诺池的入侵得到了无与伦比的支持。雨季过后，河水的水位开始下降，并且露出了河床。诺池和侄子决定渡河。他来到河边，望着河里的河马鳄鱼，并没有一丝恐慌，甚至还有些兴奋。他一步一个脚印地向河对岸走去，终于跨过大河，来到河对岸。入侵的气息瞬间在空气之中弥漫，毒牙连忙发出警告的吼叫，试图吓退入侵雄狮。可当看到诺池带着他的侄子来到他的领地范围时，毒牙评估一番后，心中暗骂一声：以1敌2，老子又不是傻逼，赶紧撤！于是毒牙二话不说，连忙逃跑，没有一丝犹豫，完全没有了当日在河边喝退鳄鱼的豪迈。毒牙的放弃意味着他放弃了所有的财产、女人、孩子，还有领地。诺池找到了毒牙的狮群，准备杀死毒牙的幼崽，并霸占他的狮群。可却没想到，毒牙受伤严重的妻子莱拉吹起战争之鼓，带领狮群的母狮们强烈反抗。诺池和他的侄子被打得节节后退，所以千万别惹正在生气的女人。狮子也一样，诺池明显知道今天无法拿下毒牙的狮群，于是便离开了狮群。而随着诺池和他侄子的离去，躲在远处的毒牙也屁颠屁颠地跑了回来。他心头暗自欣喜，并告诉自己，平常要对自己的妻子好一点。因为莱拉的庇护，毒牙暂时保住了他的王位。而经过此战，本就重伤的莱拉也濒临死亡。他知道毒牙靠不住，于是在他生命的最后几天，跟他的妹妹马莱卡和狮群成员沟通，祈求准备托孤，请求在他走后，大家能照顾好他的女儿马拉。直到大家都同意答应了，莱拉再无牵挂，他独自离开了狮群，找了一块干净的草地躺了下去，至此再也没有醒来。而被赶走后的诺池，他跟着侄子原路返回到北边草原，跟联盟其他的伙伴汇合在一起，准备带领5个侄子过河，一统南部草原。然而刚回到领地不久的时候，诺池联盟就爆发了著名的夺权之战。除了龙没有攻击诺池外，其余4名成员都对诺池发动了攻击，甚至咬向他的脊椎，这可准备杀了诺池。也就诺池是天选之子，能在侄儿们攻击他的时候找到一棵树来保护自己的后背，否则就嘎了。然后全剧终。饱汉不知饿汉饥的诺池也因这一次的危机才明白一个道理：如果内部有不可化解的矛盾，那就把它转移出去。所以河流狮群必须要占领，那群母狮也必须收入麾下。于是，也就是在这一天，诺池带着侄子们开始往马拉河边行走，准备一起渡过马拉河，侵占河流狮群。此时，他们的气势无与伦比，诺池在前，他的侄儿们在后。而感觉到有事情发生的毒牙，脸直接变成了苦瓜。当看到诺池联盟成员来到时，更是边跑边求饶，最终消失在了马赛马拉。而此时的河流狮群沉浸在娱乐休憩之中，丝毫没有感受到威胁。除了诺尔跑去追毒牙外，其余众狮子攻击河流狮群的母狮，准备用武力令母狮们臣服。结局一目了然，没过一会，河流狮群的母狮们彻底臣服。那么这将意味着毒牙的孩子们将全部被杀掉。他们想要活命的话，只能游过满是鳄鱼的马拉河。很快，一只狮子就被鳄鱼拖入水中，但很幸运，他挣扎着跳起，躲过了鳄鱼的致命翻滚。而随着毒牙的儿子们的离去和母狮的归降，也意味着诺池联盟彻底统治了这个狮群。这是诺池联盟成立联盟以来真正意义上第一次占领其他领地，并且每只狮子都分配到了母狮，所以众狮子都非常兴奋。于是诺池联盟的得意的咆哮响彻了南边草原，让很多弱小的狮群和成员离开了这里，但也成功吸引到了当时号称最强的联盟奇拉3兄弟。同年9月，奇拉3兄弟来到诺池联盟领地，而且就来了2个，并且敢跟诺池联盟开架。奇拉兄弟以2对6全身而退。不得不说，奇拉3兄弟真牛逼。到了2009年年底，从马赛马拉东部逃跑来的天堂3兄弟，成为了龙这个巨型雄狮死亡的导火索。这是诺池联盟的老二，叫诺池2世，也被人称为诺2，拥有强大的实力和野心，也是诺池联盟中最无争议的5星王者。他的一生之中都在守卫着这个联盟。在诺池失踪后，诺2接管了联盟主导权，以4师规模横扫马赛马拉，带领着兄弟们继续征战，并将联盟带入另一个高度。占领面积达到1100平方公里，拿下马赛马拉22个狮群中的15个，战火枪手区4公里追索帕武兄弟。诺2带队期间无一败绩，他是真正的马赛马拉之王。
在兄弟们全部走后，他又独自维护着属于卡里军团最后的荣耀。面对众多雄狮联盟的入侵，哪怕头破血流，他也从未退缩过。下台后，又与残疾儿子小长毛结盟，冒着生命危险为儿子打下一片江山。诺尔天生傲骨，对兄弟肝胆相照，对儿子大爱无疆。最后，他于20年2月失踪，享年15岁。或许是为了儿子，倒在了他热爱的战场上。诺驰联盟的老三叫龙，拥有高大的体型，年仅3岁的时候就比诺驰要大出一圈，跟他的父亲亮宗非常像。两狮子站在一起，让人恍惚以为亮宗又回来了。龙跟诺驰最亲近，但也死得最早。诺驰联盟的老四叫罗恩，他心思缜密，对待任何事情都表现出异常的谨慎。或许也正是因为如此，罗恩显得有些不合群。诺驰联盟的老五叫鬼脸，鬼脸长得很凶，一看就不是好人。事实证明，他也确实不是。当初殴打小塔姆的就是鬼脸带的头。他跟坏男孩联盟的老五秃尾巴一样，也是不服输的主，战力恐怖，不要命，也是战神一个级别。诺驰军团的老六叫凯撒，由于年龄最小，所以经常被欺负，但这种欺负更像是兄弟之间的玩闹和深厚感情的表现。比如诺二欺负他时，罗恩会帮他，而罗恩欺负他时，诺二又会替他出头。也正是因为凯撒的特殊地位，使得诺驰联盟始终没有分裂。2009年年底，此时的诺驰接近10岁，而他的侄儿们也都快接近5岁。诺驰的侄子们随着发育的成熟而显得格外的暴躁，特别是鬼脸，不服就干，打起架来更是不要命，跟坏男孩的老五怪尾巴一样。从马赛马拉东部落败而来的天堂三兄弟携带着母狮来到了诺驰联盟的领地范围。为了守卫领地，诺驰联盟发动攻击，打算一举袭杀天堂三兄弟并夺得母狮群。但是天堂三兄弟在马赛马拉东部混战失败，早就吓破了胆，不敢与诺驰联盟硬刚，然后北上一路逃跑，期间进入了北部车利狮群和奥鲁罗罗雄狮的领地，并引起再一次的混战和冲突。而这一期间，龙因为受伤离开了北部，返回了帕罗戴斯平原后，在2010年8月彻底消失，不见踪影。有人怀疑被人枪杀，也有人怀疑被其他雄狮群攻而死。而此时的龙才5岁出头，他3岁的时候体型比成年巅峰时候的诺驰还要高大，难以想象到他成年巅峰的时候该有多么威武。而在龙离去的期间，诺驰联盟继续征战，一路杀，丝毫不知道联盟成员龙已经消失。2010年9月10日，诺驰联盟决定回到帕罗戴斯平原，路过奥鲁罗罗领地时，重伤奥鲁罗罗雄狮，要不是保护区工作人员医治奥鲁罗罗，早就挂了。2010年11月初，向西返回的军团成员们也终于发现了龙的失踪，无法得知龙的情况，他们持续了整整1个月的咆哮呼唤。而狮子的咆哮声严重影响到了马赛人的牛羊，于是诺驰联盟被马赛人从领地赶到了马赛马拉中部，他的领地和狮群以及幼崽也在这一时期全部失去。当然很幸运，诺驰跟塔姆的儿子还活着，此时的他跟罗密欧的儿子建立了联盟，在托比平原的南部生活。这个诺家第3代，人们是非常希望他加入诺驰联盟，但很可惜，后面鬼脸在托比平原发现了诺驰的孩子，直接上去就展开了攻击，其余众狮子也纷纷加入战场宣泄怒火。诺驰见状上去制止，但此时的他已经11岁了，无力阻挡。最终，诺驰的儿子战死，罗密欧重伤逃离。2011年4月，诺驰联盟入侵了位于马赛马拉中部的龙家狮群，也是这一战，他们的军团之名彻底响彻全球，而也就是在这里开创了诺驰联盟的高光时代。龙家狮群是马赛马拉中部非常强大的联盟，诺驰联盟在战斗期间不曾伤害任何一只母狮、幼年狮子、亚成年雄狮，只是以雷霆之威1小时之内灭杀了龙家狮群的首领。而战胜后，诺驰联盟也表现出正规军团的仁义和道德，不伤害幼小，不强迫意愿，不管是对带领亚成年逃亡的母狮，还是年纪太小无法走远的幼崽，表现的也异常大度，不愿意留的就放任离开。他们也在这一刻脱离了野兽的范畴，非常值得被称道。而也正是因为诺驰联盟的仁爱，才让日后威震马赛马拉的火枪手联盟没有消失。正是因为薪火相传，才让这东非的土地上诞生出一个又一个的传奇。到了2011年4月，诺驰联盟成员除了诺驰外，均处于巅峰时期。他们与其拉三兄弟交战数月，不下10次的战斗，均难以啃下其拉三兄弟的骨头。诺驰联盟成员成长速度很快，直到了13次，其拉三兄弟之一被诺二抓住机会一举击杀，才彻底瓦解了其拉三兄弟。至此，在无意联盟可以阻挡诺驰联盟登顶马赛马拉之巅。经过短暂的休整后，诺驰联盟于2012年年初向南进军，占领了 Local 狮群，之后继续出发，占领了马赛马拉南部和西部，统治疆域进一步扩大。
由于诺茨联盟之前被马赛人赶进了马赛马拉中部，这也导致原先诺茨联盟的领地帕罗代斯狮群被火枪手联盟侵占。随着这几年马赛人牧牛羊距离的变迁，导致了帕罗代斯狮群所在位置被马赛人占领，火枪手联盟不得不向西靠近。这一靠近，使得当时马赛马拉两支最顶级的两个联盟开始展开激烈的交锋和冲突。2013年3月，诺茨联盟与火枪手联盟对决，将火枪手联盟败退至帕罗代斯地区，使之不敢侵犯。而在马赛马拉顶级的狮群联盟接连惨败在诺茨联盟之下，这使得这一时期任何雄狮联盟都不敢靠近诺茨联盟所统治的领地范围。到了2013年5月，鬼脸外出巡逻，不见踪影的时间长达2个多月，期间诺茨联盟成员遵循鬼脸标记的尿液外出寻找，均没有找到。就在众人以为诺茨联盟要开始减员的时候，鬼脸出现了。可能是领地太大，也可能是鬼脸受伤了，躲在安全的地方休息。但战神一般的鬼脸回来后，还没让大家松一口气时，人们也惊讶地发现诺茨也不见踪影很久了。这个已经13岁多的传奇狮王，尽管在年少时胆魄不高，但对待身边的狮子们十分的友好。可能很多人不知道，诺茨在哥哥亮宗走后，每次进食都会优先给玛莎狮群的母狮和幼崽进食，然后才会自己进食。这种行为像是对哥哥亮宗的死的一种忏悔，更像是诺茨为了家族兴起而付出的生命代价。而在往后的岁月之中，诺茨一次次被跌倒，但一次次很快地站了起来，并且变得更加强大。这其中的艰辛可想而知，而也正是因为诺茨付出的一切，才让狮子这个族群打破一个又一个狮子的记录。毫无疑问，诺茨是一个伟大的传奇领袖，他跟坏男孩联盟的老大恩格拉拉里克一样，充满传奇。诺茨失踪后，诺茨联盟的权力正式交接到诺二手上。原本以为诺二会非常高兴，毕竟他在诺茨在的时候经常调戏诺茨。而事实情况是，诺茨失踪后，诺二经常看着诺茨的幼崽发呆，他的脑海里时常回想着诺茨从小到大带他兄弟们的一幕一幕。最终，诺二等雄狮再也忍不住，他们始终不相信诺茨已经死了。于是，在2013年10月，诺二带领军团开始疯狂入侵领地周围狮群，这使得诺茨联盟所在的领地疆域越来越大，但也导致了很多狮群处于无人看守的状态。2014年5月，胆大的索帕五兄弟在龙家狮群附近流浪，发现龙家狮群无人守卫，入驻了龙家狮群，且把狮群中的幼崽都杀光了。有了榜样后，周围的流浪雄狮也开始入侵诺茨联盟没有雄狮守卫的狮群。2014年7月，诺茨军团在巡逻领地的时候，发现了索帕五兄弟入侵了自己的龙家狮群。诺二和鬼脸追着5头巅峰雄狮打，直接将索帕五兄弟赶出领地范围。2014年底，伤愈后的罗密欧与其余雄狮结盟，侵入诺茨联盟领地，直接被回到领地的诺二和鬼脸杀死。感觉罗密欧跟谁结盟谁就死，当初诺茨的儿子也是因为跟罗密欧结盟死了，真是个扫把星啊！没实力还装逼在诺茨联盟领地喷尿和狮吼，结果这一次把自己也送上了天堂。时间很快到了2015年2月，这时凯撒的皮肤病导致身体全部溃烂了。为了照顾凯撒的饮食和健康，诺茨联盟所有成员都停留在了龙家狮群，这导致诺茨联盟最北部的领地奥鲁罗卢狮群被卡奇瓦联盟占领了，并且卡奇瓦联盟继续向南侵蚀诺茨联盟领地。同年6月，鬼脸再也忍不住，独自北上，以一队伍直接吓退卡奇瓦联盟，并独自一人进入北部领地巡视一圈后，才慢悠悠地撤了回来。卡奇瓦联盟直接吓得领地和狮子都不要了，直接跑走。同年8月，10岁的鬼脸独自离开龙家狮群后彻底失踪。诺尔有所感应，拼命呼叫，但却没有任何回应。而生病的凯撒强忍身体的疼痛，叫上诺尔等联盟兄弟，开始向鬼脸失去气味的方向移动，但始终没有找到鬼脸的踪迹，反而是看到 Loco 狮群被其他雄狮占领。于是诺茨联盟直接杀了其中一只雄狮，剩余2只负伤逃跑。凯撒因为皮肤病的溃烂，诺茨联盟便在 Loco 狮群停留了下来，休养生息。2016年6月，凯撒的病情再好了之后，诺尔、罗恩、凯撒他们再一次出发，发现雷克诺斯狮群被火枪手联盟占领了。诺茨联盟以11岁的高龄对战巅峰火枪手联盟，最终胜利。但是同年8月的时候，罗恩突然消失没了踪影。曾经6狮的诺茨联盟，现在仅剩下诺尔和凯撒2只，他们的领地开始被周边雄狮蚕食。就在人们以为诺尔和凯撒会退居一地时，他们并没有这么做，而是选择了继续战斗。这一状态直至到了2017年，凯撒腿部身受重伤，已经无力再战。诺尔带着凯撒来到了 Loco 狮群休养生息，但凯撒的病情依旧恶化，最终死去，尸体还被鳄鱼拖到水里吃了。至此，诺茨联盟成员仅只剩下一个诺尔，当然诺家3代也都开始到处征战了，比如龙家4少、雷诺克4兄弟等等。
随着2018年火枪手联盟南下入侵，将诺二打败后，诺二失去了最后一个狮群 Loco 后，诺吃联盟的统治时代算是彻底结束。2019年8月，流浪中的诺二看见了一头瘸腿小雄狮，他认出了小雄狮就是诺3代之一的长毛男孩。小长毛的腿是马赛人打断，落个终生残疾，这导致了没有任何雄狮愿意接受他的联盟。他只能吃着腐肉艰难地活着。作为一头雄狮，他无法追逐，他早已失去了眼中光芒。但诺二却不想看见自己的侄儿生活如此潦倒，因为诺迟在的时候，哪怕遭遇再大的磨难，眼睛也依然泛着光，充满对世界的渴望。诺二决定在生命结束前做一次诺迟，他开始陪在小长毛身边，教导侄儿辈的小长毛捕杀野牛、攻击技巧等，甚至为了让小长毛当一次狮王，他以14岁的高龄入侵了卡卡狮群，直到陪伴了小长毛8个月的时候，诺二才彻底消失在人们的眼中。生命会消失，但诺吃联盟的军团意志和薪火相传，使得他们遇到困难永不放弃。他们即是野兽，也是布道者，这种精神永垂不朽。